我要甲你人条条，因为惊你半暝啊爬起来哭，甲你揽在心肝头，予你对人生袂阁茫渺渺。邀请歌手王中平回乡演唱劲歌金曲，也象征候选人欲将选民蓝调调的决心。洪春镇长补选选战进入最后阶段，选前造势，陈建仁阵营请来神秘嘉宾，这位一身农民装登台的就是前镇长卢玉栋，特别为陈建兴站台，希望选民给乡下小孩一个为民服务的机会。卢玉栋就是安尼咧过生活的人，过去牙巴刀，或是钢腿啊，搁无摕出来咧。也无我的家私，毋是遮尔，所以咧，介感谢乡亲，予我这个庄脚囡仔有机会。今仔日乡安尼嘛是庄脚囡仔。卢玉栋强调，对得起上苍及选民，也积极落实相关福利政策，绝无虚假。因此，他也现场带着候选人跪地向天发誓，绝对清廉且真真切切为恒春人卖命。就是要落实过去真真正正为台湾人拍拼卖命。为民主，为台湾人打拼卖命，在打拼的先祖的精神来延续。陈建兴强调，自己未来将延续过去恒春镇长所提出的相关福利政策，而且好还要更好。另外，针对地方环境、社会服务、设备资源等政策也丝毫不马虎，而他全都会公布在选举公报上，不怕选民选后来检视。建兴这次要来参选镇长，第一就是上惊安尼福利去用北社币，上担心这点，所以今天来甲请教咱罗镇长了，我着足惊、足担心，才要出来拼这个镇长。我嘛准备好啊，要来担这个重担，因为我惊咱的福利就是像所有要选镇长的安尼，因的福利伫咱的选举公告遐，因拢总无写福利哈。但今天会下个一千几次。五强一的补选大战即将登场，各阵营卯足全力，把握最后机会冲刺，希望能获得选民支持。屏东新闻不一定张志豪采访报道。